testing testing， 應該 OK 嘅。頭先唱咗一次，不過唔掂，都係俾11嘅對我11嘅女人嘅。人抱着一張被，在記憶面內想起你，枕頭從前舒適感太完美，躺了大半天，差點記不起。重有你5歲歌的曲線，未見感情復甦過幾遍，纖維承受過的仍沒法立時改變，竟然淋漓盡致為你失眠。下定決心回復單身都不夠荒涼，熟睡那刻還未失憶，我亦能靜養。從此你我多累，床頭都不相對。假如無伴侶是某種趕在，下定決心寧願輾轉反側百幾場，寂寞那刻無謂騷擾你近來動向，鈴聲切記關掉，明天見尷尬都不要，若我貌似精神裝作睡滿分與你歡笑。都好難唱。誰人已替代我都不介意，自我催眠大方都可以，交還全屬你的房間闊落半邊是空置，和凌亂發絲入眠幾次，下定決心回復單身都不覺荒涼，熟睡那刻還未失憶，我仍能靜養。從此你我多累，床頭都不相對，狀態就算極空虛至少，贏得了獨居。陷入太深，何用翻身更改這收場？尚未夠狠，門內喜帖你共誰遞上？如果勉強倒序，從來都非一對，可能如密友便更加等待。天花還在束縛他跟你數羊，胸襟夠吧？憑什麼灑脫自彈自唱？鈴聲切記關掉，明天見也最好不要。哇！要練啊，要練啊，識唱。要返屋企啦，2點啦，我都聲都沙埋，返嚟瞓個覺啦，都攰，生日快樂，琪琪 Happy Birthday。